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你打开电视看看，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，勇敢的走下去。我们是不是该知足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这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。喵，你怎么爬那么高了？叶斌，你怎么带他上去的？爬那么高，怎么下来呀？现在真的是作死！现在叶斌来求我帮忙，我找了个大树枝，下来啊，下来！你敢上不敢下？你怎么上的？我很好奇，你怎么上去的？这旁边都没树。叶斌，你教一下他怎么上去。对，叶斌上去，你先上去，快点上去把他带下来。你在这磨爪子干嘛？你不下来我上去了哈，不要叫了。我来救你了。来，下来，来，下来，哎呀，粽子，不要动它啊！这个鹅崽子应该被粽子追过，好怕粽子。他抢粽子饭的时候，我怀疑追过。那个时候我没下来，我没看到。你追过鹅崽子哈，粽子，你是不是追过他们？他怎么那么怕你啊？